大家好，欢迎你们来到可乐姐姐玩游戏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向日葵。今天要去帮助小狗做点什么呢？我们有好多的金币，给小狗换一身漂亮的衣服吧。为小狗换上漂亮衣服吧。我们上一次玩小游戏的时候收获了好多好多的金币呢，宝宝们有喜欢的吗？向日葵看中了这个紫色的小衣服，需要花费2000个金币，不过为了好看的衣服就买它。再选一个眼镜吧，眼镜都好贵哦，向日葵只有900多的金币了。我感觉帽子更重要一些，那就先去看一看帽子。哇哦，当季流行款，评委们会喜欢的。为了搭配这个小衣服，向日葵选了这个紫色的小帽子，听说好像是当季的流行款呢。鞋子就选择第一个吧，感觉这个眼镜好像不是特别好看。哦，第一个就是刚刚戴的这个眼镜，再试一下。果然不是很好看，那我们就不戴眼镜啦。装扮完了，我们去选美吧。点击屏幕左侧或者右侧，让宠物向着镜头框移动。要来拍照喽！3、2、1，开始！准备好！记者们都等不及了，让他们多拍几张照片吧。这里面有3个动作可以展示，一定要移到镜框的正中间，再点击表情哦。移到中间位置，走一个模特步，多拍几张照片，到时候要选出最美的。时间快到了，加油！现在宣布最终得分，好眼光，你的小狗是时尚达人，你的妆容无懈可击，满分。媒体们觉得你的小狗是超级明星，让我们看看最终的排名吧。点击礼包，恭喜你获得了，哇，我们获得了最高分，还获得了好多的奖励呢。好啦，我们今天的游戏就先到这啦。大家如果想要跟向日葵玩更多有趣的小游戏，一定要关注我们的频道 FMP8 可乐姐姐。最后别忘了点赞还有订阅哦。我们